大家好，我是樱田那么今天要做一件什么事情呢？就是很久之前跟大家约好的要做这样一个视频，就是首先是这个バグルドライバー，把目前我手中有的所有的ガシャット都用バグルドライバー来读取一下，看看会是怎样的一个光效和音效的一个配合吧。虽然基本上大家都能想象得到，但是还是实际看一下会比较清楚吧。那么现在正式来做这个バグルドライバー的全卡带的这个光效音效的测试。首先要提一下的就是，基本上我只插 TV 中出现过的卡带。レジェンドライダー的话，我手里有一只老司机，等会儿也插下看一下好了，就放在一起看一下好了。然后 Jujubug 因为没有买到，所以暂时也不能测试，就以手里有的这些全部来试一下。那么我们首先先从 Dangerous Zombie 开始。很醒。然后我们从10个游戏，从第一个到最后一个来试一下。Mighty Action X。タドルクエスト。バンバンシューティング。バクソーバイク。シャカリキスポーツ。激突ロボッツ。ドレミファビート。ギリギリチャンバラ。
ジェットコンバット。ドラゴナイトハンター Z。 这只卡带无论是切换到哪一个来的，插入这个バグルドライバー时候的音效是不变的。プロトマイティアクション X。プロト激突ロボッツ。フルスロットルドライブ。好了，那么以上就是バグルドライバー和目前已有的所有的ガシャド联动的音效和光效的一个汇总啊。当然，JuJuBug是暂时还没有不知道大家对于这些正片中未登场的这些联动有哪些觉得这个还比较中意的，这个配合还比较好的？这次的这个展示差不多就到这里，然后最后想说一点本来不想说的一些话主要是这几天看到这样子的评论渐渐多起来了，我觉得有一些担心怎么一回事呢？就是自从我之前我说要送礼物之后，有观众福利之后，就开始有人很正常的有些人说这个我想要，那个我想要，那这很正常，因为我说我要送这个了嘛，那你说你想要，这个很正常，我理解。然后有些人呢开始说一些我没说过我要送的东西，他说这个我想要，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如果你只是简单的表达一下你只是想要并不是说要我去掏钱给你买的话，那我没什么意见。然后到这个之后发展成了还有人问没腰带你送个卡带有什么用这问题是怎样的一个回路问出来的，我都很难理解。那你没有腰带，那你为什么你要我送你卡带呢？这是不是一个问题？你可以不要我送，对不对？你没有腰带的话，你可以不要我送，或者说，假如我正好抽到你了，那么送给你了，那你为了玩这个卡带，你是不是需要去买一根腰带？那么你去买了这根腰带，那么是我最希望看到的一件事情。我为什么这么说？今天我刚知道，我一个朋友他
告诉我他在那边卖玩具的时候，好几个人找到他，问他是不是做评测的那个人，其实就问他是不是我，然后在他那边买玩具的，就是说是看了我的视频，然后到他那边去买的，这个就是我最想看到的一件事情。不为什么，你们也不用猜什么万代给我塞了钱什么，你觉得可能吗？你就看我这可怜的播放数，万代可能会给我塞钱的，给他们打广告吗？用脚趾头想都知道不可能，我也没那个能力啊。为什么？就是简单的一种，就是卡梅莱德，我已经看了很多年了，就是为了支持他们，多多少少他们的很大一部分收入就是来自于这个玩具。我是一直在给他们买，我觉得大家如果有喜欢的这份心情的话，理所应当可以掏这份钱，而且不是说你直接就把钱扔在水里，什么都拿不到。你拿到一个好玩的玩具啊，你自己也可以开心到啊，是不是？我为什么做评测？我做了评测之后，它不一定每一个玩具都做的非常合大家的意思，对不对？大家也有个人的看法，对不对？那我买的比较多一些，你们个人有个人的看法，说这个好玩，那个不好玩，那么你们把好玩的去买了不就好了吗？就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不想说，我知道游戏有很多人能视频通关的，这玩具你还能视频玩一下就结束了，这我就比较难理解了，这逻辑不是很懂，所以我不希望再有这样子的弹幕或者评论出现。还有人说没钱，我跟你说，没钱永远不是什么问题啊，永远不是什么问题。这个东西不是什么奢侈品，只是玩具。想买的人用尽什么办法，他都能搞出钱来；不想买的人，你拿刀架在他脖子上，他也不会出一分钱，就是这么一回事。然后还有前面看到更过分的是，在我那个陀螺视频下面跟我吹盗版陀螺多么厉害。我不是说这个话不能说啊 ，YouTube 上面甚至有日本大佬专门去中国进一点盗版陀螺到他手里，然后拿来和他的正版陀螺打一打，然后发现哇，中国盗版陀螺真厉害。有，但是他的心态跟他说的完全不一样。他的心态只是我买了这么多正版的陀螺，然后突然看到怎么中国还有这种盗版存在，然后他是抱着这种不屑的态度，然后买过来玩了一下，然后发现竟然这个盗版陀螺是不是强的有点过分啊？然后他只是为了这样子的一种效果而已，他并不是说我就挺盗版，盗版就是厉害，盗版是我爸爸，他不是这个态度。我也不敢说我小时候没有买过盗版陀螺，这个大家小时候能接触到的陀螺大部分都是盗版的，这是一个无可避免的一个现实。学校门口的店里别的地方，我跟你们说，连百货商场，我小时候连百货商场，正规的百货商场里面卖的游戏王卡都是盗版的，这是事实啊。所以说，如果大家小时候有买过一些盗版的陀螺，我觉得是很正常的，而且不太好避免的事情。那么现在大了之后，有能力了，然后或者有方法去买正版了，那么是不是应该有这个意识？然后反过来说，这个正版垃圾啊，盗版多么厉害，我就挺盗版，什么意思呢？我只是现在想明确一点，就是我做这些评测的意义在哪里，希望你们知道。好，那么对不起说了这么多不是让人能够很开心的话题，那么今天的展示就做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